那我们举个例子啊，我们从这常见的原因啊，比如月经量过多是由子宫肌瘤引起的。那么我们分这子宫肌瘤是浆膜下的、肌壁间的和黏膜下。黏膜下的肌瘤它可以很小。但是因为位置不好，那么容易造成月经量过多。那么肌壁间呢？如果它长得很大了，整个宫腔面积增大了，它内膜的面积增大，它出现量也会多一些。那么这种也许要做手术，也许需要采用别的一些药物治疗。那么另外一个，大家我们经常讲所谓功能性子宫出血，现在我们不太主张用这个名词了啊，但是大家还在讲。那我们也可以讲，它主要原因就是因为卵巢排卵不好或者不排卵引起的。那我们临床把它分为有排卵供血或者无排卵供血。最常见的，比如说在青春期、在更年期，最常见的无排卵供出血。那么这种出血呢，那么是因为排卵不好，缺乏孕激素，那么就会造成子宫内膜一直在长，长了以后，如果你不让它脱落掉，就会造成出血，要么时间长，要么例假老不干净，就会出现时间比较久。所以你只有找到明确病因以后，那么你才知道下步该怎么去做治疗。那么一找到病因以后，治疗效果才会好。那么我们一般讲呢，还是说从病因做治疗，但是做病因治疗同时，你也要去做一些对症治疗，比如他已经出现确定贫血了，因为出血量比较大，出血时间比较久，已经出现出血贫血，那我们就是你缺什么补什么。那比如因为缺铁造成的，那我们需要补充铁剂，需要加强营养。那么针对他一些相关的问题呢，我们包括要预防一些因为严重贫血或造成其他的一些问题，我们要做相关的治疗。那么这时候，除了我们的这个妇产科治疗以外，可能还要请一些内科做一些相关的治疗，来帮助病人呢改善这个全身状况，才能都会得到比较好的一个效果。